Karakül mustosu başı düğünün yüzün karattı. Manayın günde jarkırap baldarımız manasız su gülgülü. Ürüsü para kanay kızı suya gelmeli. Ürüsü para kanay kızı suya gelmeli. Kızı suya gelmeli. 我叫于美李美媒体，在前文工团工作已经17年了，主要负责音乐创作和音乐制作。我从事音乐行业主要是受我父亲影响。小的时候，他教我唱歌，等我长大后就开始教我做乐器。我家有许多的乐器，都是可歌子做的。我现在带你们去看看。哇！这是我老婆和2个儿子，等他们再长大一些，我就准备教他们唱歌和乐器方面的知识。我自己在家做了一个录音室，这些乐器就是父亲和我做的，将来我也会把这方面的知识传授给孩子们，就像我父亲当年教导我一样。我现在创作的有100多首曲子，我会创作出更多优秀的曲子，让别人了解我的家乡的可可族，将更多更好可可族优秀文化传承下去。